集美，翻面教材又来记录生活啦！今天我们家2个猪八戒淋着大雨去吃席了。看一下呀，姐妹们，你们看，这就是我骑车上县城造成的后果，把我陈国家弄感冒了，半夜3更的闹，只能背着我，赶着把子头摇过来摇过去噻。因为我陈国家昨天晚上不舒服嘛，然后我又再加上我又剪视频，所以就整起半夜3更才睡噻。今天早上是多吃的才起来。又是落雨的一天，赶快收拾好子。今天我们要去吃酒，不就是去洗过脸刷过牙。我陈国家洗了噻，感觉得噻，硬是要眼了子是大颗大颗的落，好在没滚下虫来噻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开始换皮肤，给我陈国家换一套全新的皮肤。搞定了，看这一身，还可以，干干净净的。开始从哪里给它吃了？这个手都吃的，瞅瞅，手头，天啊，弄好也顶不得啊！他不喜欢用这块糊噻。天。我这黑眼圈哦，清亮的。姐妹们，我们终于收拾好出门了。我硬是每次出个门噻，硬是整多久你才出去走？看着我雨，逻辑就不晓得停噻。我现在只想用网上的一句话：你可以下雨，但你能不能不要在我吃酒的时候下哦？我也没得雅迪嘛，也没得奥迪，我只有个杂牌的踏板车。不过好在我还是有钱，买得起个雨衣来配好子，要不然的话，哇，真的太命苦了吧！到了，姐妹们，就算是狂风暴雨也没挡住我的踏板车，我还是弄了。头发真的是笑。现在要来赶人情了，我今天还赶2家人的人情，我还帮我的姑姑带人情，还帮我的小姑子带，还要赶我们的。今天的任务有点的重。赶完人情我们就来吃早饭了，今天运气也太好了吧，一来就得摆饭，都不用等了，正好我肚皮特别的饿。来喽，姐妹们，清洗呼吸来喽！带你们看好我们这边的风俗，看跟你们方一样不？姐妹们，你们看，这就是我们大山里面的风景哦！大山的子孙哟，爱太阳喽！哎呦，吃我中午饭了，把人那背脊都硬是。我爸去陈国家吃饭，我真的是太麻烦了。今天中午饭就把那背脊吃了饭，我们就要回家喽。下车了，落汤鸡到家了，姐妹们看我这个样子，嘿嘿。回家啦，姐妹们，这就是回我家的路。看着我烂法，就是这2条路，一条太窄，一条太烂，我根本就不敢开，所以我车子就只能放在第2边了。今天就让我刷过了，姐妹们，拜拜，我要去换衣服了，我裤子真打10万。